当你想睡个懒觉时，而你的邻居我没 K， 我没 K， 我没 K， 邻居的干饭声吵醒了睡梦中的松鼠。狗东西，必须得出去警告他一下。喂，还有没有点公德心呢？人家正在睡觉啦！你管得着吗？姓邱，欺人太甚！你等着。不是说要找啄木鸟算账吗？怎么又躺下了？真是一点种都没有！你这样观众还看个屁啊！好在对啄木鸟来说，不吵醒邻居绝不甘心，他直接来到人家洞口挑衅，这谁能受得了？上去就是一巴掌，这样一弄，睡意全无。算了，还是起来干饭吧。但此时正值冬季，除了第一和树皮，啥也没有。光吃这些，多半会营养不良，而且还要应付其他对手。哎，难搞哟。不过他突然想起来，去年秋天他藏了很多的坚果，散布在森林各地，数量多达3000个。为了记住每一个藏匿的地点，松鼠大脑的海马体会膨胀15%，记忆力直接翻倍。找个坚果还不是手到擒来，应该就是这里了。wish 的地竟然没有，难道记错了？再找找吧。Yes， 我就说吧，我的记忆力肯定不会出错的。我操！完犊子了！这个坚果一定会招来其他松鼠。坚果富含蛋白质和脂肪，是松鼠过冬的必备佳品。对一些土匪来说，这绝对值得他们不择手段。一颗坚果引发的血案即将上演。哇哦，好帅呀！最终胜利者胜利了，失败者落荒而逃。对胜利者来说，又能多活一天了。他把自己的一生都献给了诱惑艺术。顾名思义，他在诱惑妹子方面绝对是个老司机。这不，他马上就要开始一场精妙绝伦的表演，先用美妙的歌声把妹子吸引过来。毕竟是一首热门的歌曲，所以很快就引来了妹子。接下来就要开始表演了。这个树枝就是他的舞台，多年来他一直在这里排练舞蹈动作，今天终于派上用场了。请开始你的表演。既然气氛都到这儿了，妹子也不甘示弱，也跟着学了起来，学的那是有模有样，但总感觉哪里不对劲。果然，这并不是一只妹子，而是一条汉子。年轻的雄性在外表和行为上都和雌性极为相似。他不是来示爱的，而是来偷学舞蹈动作的。因为要掌握这种舞蹈，需要5年以上的练习。但如果偷学的话，就可以大大的缩短练习的时间。果然是个心机 boy， 但他的伪装被老司机识破了。好小子，竟然偷学我的技能，还要不要点脸？哎呀，大佬，你跳得那么好，教我2招呗。不行，你学会了我怎么办？我是你的粉丝耶。那也不行，自己学去。wish 的 day， 活该你单身。对方走后，他继续寻找真爱。幸运的是，一只真正的雌鸟来到了他面前。对雌鸟来说，只有舞跳得最好的雄鸟才有交配的资格。请开始你的表演吧。
5年的勤学苦练绝不是盖的，惊艳的舞蹈让雌鸟眼花缭乱。在他一次又一次的振翅声中，雌鸟逐渐沦陷。大事完成之后，雌鸟就飞走了，而他可能再也不会为他跳舞了。真是台上1秒钟，台下5年功。Wish the day 下雪了，这是他出生以来第一次见到雪花，满眼都是好奇。但事实上，这并不是雪花，而是另一种东西。好奇心促使他往前走，他想要找到这雪花是从哪里来的，可一不小心就摔了个羊巴叉。这一摔不要紧，他看到了非常恶心的一幕，那些飘落的白色物体并不是雪花，而是其他企鹅褪掉的羽毛，很脏很恶心，这让他很失望。但更恐怖的还在后面，这里到处都是企鹅的尸骨，而杀死它们的正是一只鸟中恶霸海燕。他专挑弱者下手，而褪毛的企鹅正是脆弱的时候，一旦显露出来自己很弱，对海燕来说绝对没有仁慈可言。面对这些无情的杀手，幼鸟毫无胜算，他们嗜血成魔，绝不放过任何一个机会。他被发现了，为师的地不关我事啊！别看我，小样，让叔叔给你检查身体呀！这里一点都不好玩，我要回家找妈妈。小样，别跑！是跑了一些快，躲好了啊，别让我找到你。小样藏得还挺深。滚开了，别碰我儿子！海燕低估了帝企鹅的实力，以他们的体型绝对可以对抗这个恶霸。海燕捡不到便宜，只能骂骂咧咧的走了。小企鹅又能多活一天了。